观众朋友晚安，欢迎收看9月24日暗新闻，我是朱永晓。咱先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今日国内加38157个本土，51个人染病死，65岁以上的时代带长照机构的人，今日通开始注Moderna新配方的疫苗。日本要开放自由行，但是无认证高端疫苗。黄珊珊要求陈时中向百姓回信礼，陈时中讲伊嘛主高端，政府会去检讨。美国国务卿布林肯甲中国外交部长王毅会面，佮强调台海和平的重要。王毅呛美国讲无权插手台湾的问题。咱先来关心国内的疫情，今仔日加38157个本土，51个人染病死亡。指挥中心讲，含昨佮有顶礼拜六比，拢有豆豆啊减少病例。另外，佮加一个囡仔重症染病死，伊是无注过疫苗的3岁囡仔。伊是国内增加本土确诊病例38157例，中重症184例，死亡个案51例。本土确诊依然是新北市第一，有7844例。中北河拢超过4000例，高雄台南超过2000例。不过整体确诊病例数，加前一天也有顶礼拜六比小可降落来。那今天新增的病例数较昨天减少1612例，减少4.1%。那较上周六减少1237例，减少3.1%。增加51例死亡个案是40多岁到90多岁之间，拢是重度感染，有9车是有慢性病史，出现一个特殊重症病例，是3岁查甫囡仔，无注疫苗也无慢性病史。伫8月16日确诊，1个月了后出现发烧、腹肚痛、会吐，3天了后面加骹手出痛，20送医急诊出现结膜炎、加血压偏低，诊断是密斯。诊断密斯住加护病房，那使用免疫球蛋白等药物治疗后病况改善，在9月3号已转出加护病房至一般病房继续治疗。到20为止，12岁以下囡仔重症有213例，其中142例是密斯。目前6个月到4岁囡仔注疫苗进行，第一期注射率是37.8%，第二期是7.1%。疫情指挥中心搁一摆呼吁民众共同严守社区防线，赶紧去注疫苗，都是个人防疫措施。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开始，65岁以上的时代带长照机构的人，免疫功能有问题的民众，会使注Moderna新配方的疫苗。后礼拜六开始，也会使注公费的流感疫苗，而且流行感冒加武汉肺炎的疫苗，会使共一届注好势，只要注伫无共基础就好。今天是4世代的莫德纳哦，吼。次世代莫德纳疫苗是开放65岁以上时代长照机构居民加免疫功能出问题的民众来注。目前台北市的医药系统已经有被2万人预约。因为这个比较新嘛，效果可能会比较好。根据科学试验，次世代疫苗比原本的疫苗对抗奥密克戎 BA.4、BA.5加出1.68倍的保护力。台北市卫生局呼吁民众若符合资格，就紧上网预约。嘛特别建议免疫不全的人到病院注。有免疫不全的这个部分，我们建议他要到医院去做一个施打。理由是因为免疫不全的18岁以上免疫不全的，它有一些注记哈，那这还要符合这样子的一个对象。除了 COVID-19 疫苗，今年的公费流感疫苗嘛会伫10月初1开始注。联合病院中心医区副院长吴大英表示 ，COVID-19 疫苗加流感疫苗是会使同时注的。根据最新的这个资料显示，是不需要间隔，可以同一天施打。好，可以同一趟施打，只是说要施打在不同的肢体上了啊，比如说左边流感啊，右边口 V， 好这样子的一个概念。最近天气开始反寒，入秋了后就是流感的高峰期。台北市卫生局呼吁民众爱记得注疫苗，提升保护力。记者林书豪、谢桂林台北报道。日本要开放自由行，不过高端疫苗无受到日本的认证。台北市长多党籍的参选人黄珊珊就要求民进党的参选人陈时中爱向百姓回信礼。国民党的参选人蒋万安是宣讲，日本政府是比陈时中更加专业。原来陈时中伊是强调讲，伊家己嘛是主高端，政府会去检讨，外交部也会拍拼争取。
是力气不够，因为我是一个。活动节台北市长参选人黄珊珊离席出席台湾心脏外科研究发展协会会员大会来致辞，讲到疫情的期间，甲医界积极来合作，也提出长照政策，积极来抢攻医师票，被认为是由民进党参选人陈市长的票。得到日本自由行这边来开始，国产高端疫苗无得到日本的认证。黄珊珊讲，陈市长应该向民众来下实力。如果他答应的事情他没有做到，那至少要先向这些打高端疫苗的市民朋友们，或者是我们的国人道个歉吧。或者你做不到，为什么做不到？我们还是希望国产疫苗能够未来还是我们重要的产业之一。日本民众真的很幸运，他们有一个非常专业防疫的政府，没有太多政治的考量。包括我们看到，他让日本国人施打国际认可的疫苗，捐赠国际认可的疫苗给台湾。蒋万安也批评陈市长坚持买高端疫苗，看到日本政府无这个伤多的政治考虑，官员比陈市长也较专业。对此，陈市长回应：日本无承认高端疫苗，政府会来检讨，并且积极来争取。然后这一次大家都在开放中，我相信各国现在大家都持续在检讨要用什么样的一个标准，然后我想外交部也会极力的争取。陈市长再去出席律师协会会成立大会，和外界解他甲黄珊珊互相伫咧纠结选票。陈市长除了感谢律师的支持，也批评黄珊珊挂无党籍来参选，却是做民众党的规母，有摕好处却是无愿意担责任。记者综合报道。民进党庆祝成立36党，伫台中办音乐会，党内歌赞到场。除了替民进党台中市长参选人蔡其抢邮票，也替中部5个县市来拼声势。另外，现任的台中市长罗秀燕，伊是宣布讲会去替共党的谢龙介、佮郭志温来徛台做工。民进党创党36周年党庆举办音乐会，24下晡伫台中国际展览馆登场。总统蔡文、副总统赖清德、前副总统陈建仁加行政院长苏贞昌等人拢到会。蔡文表示，年底9合1大选，民进党推出优质的县市长候选人，会延续中央会做代志的团队风格，将做城市治理的新标准。推出我们会做事战队的县市长候选人，让会做事成为城市治理的新标准。大家说好不好？民进党党庆活动选伫台中内办，证明显示有台中部5县市的选情。台中市长参选人蔡其昌强调，家己是行动派，有信心伫最后2个月时间内将台中赢回来。咱民主进步党伫台中的党工节，我甲所有支持要台中做伙进步、所有行动派的市民，咱做伙拼，做伙赢，最后60几天，咱甲台中赢回来，好啊无？美国选连任的国民党籍现任市长罗秀燕甲侯友宜拢被看作是南赢上强的家母。伊除了继续为共党市议员徛台之后，要开始展开全台初选，第一站会为台南市长参选人谢龙介助阵。那从明天开始，这个礼拜开始呢，我会做县市长级的辅选。那明天呢，就是台南的谢龙介，下个礼拜就是柯志恩哈。那所以每个礼拜都会排出去哈。那主要就是因为今年是9合1，所以我们现在已经包括县市长已经开始启动了。民进党内这一届带头人来台中，罗秀燕表示欢迎。佢讲一定要在地社会支持地方经济，廖建民就是伊心目中的大头家，伊甲民众共同改变台中的未来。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美国国务卿布林肯甲中国外交部长王毅伫联合国大会开会讲到台湾问题。布林肯搁再强调台海和平稳定的重要。王毅是袂爽美国讲唔支持台独，说讲会保卫台湾。美国是无权来干涉台湾问题。学者分析讲，美国即届表达立场是要表达无改变，卡免中国错误判断情势威胁着台海。双方握手展开美中双方会谈，两方的局势牵动美中台3方关系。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伫联合国大会期间，甲中国外交部长王毅举行正面会议，聚焦台湾问题。布林肯指出，美国照一中政策强调台海和平稳定是真重要。王毅反对人批评美国伫台湾议题无支持台独，说讲会协防台湾就是发出危险信号。佮讲美国无权干涉台湾问题，会希望中国会把这些解读成认为说美国
好像要这一个支持台湾来说是支持台独还是怎样，所以其实对美国来说的话，他一定会去想要避免中国会有这样子的一个误解。美国国会要并通过台湾政策法案，加上议员提案加速对台军售，拢互中国挡袂牢。学者分析，这摆会谈无啥物新的内容，不过美方主要传达立场无变，避免中国误判情势。另外，联合国大会期间已经有9位友邦声援台湾，俄罗台湾是无限国家支持参加联合国体系。That St. Lucia also laments the recent escalation of military tensions in the Taiwan Straits that threaten regional and international peace and security. And so St. Lucia calls upon those responsible to observe the UN rules. Taiwan, an exemplary nation in many respects, continues to be excluded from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unable to participate and contribute to functional multilateral cooperation. 针对美澳两国公开发言加外交行动，表达对台海和平稳定的支持，外交部表示感谢。对中国想要改变现状的倡导行为，呼吁各国共同谴责。记者综合报道。日本9月27日为互暗杀死亡的前首相安倍晋三办国葬，不过民间的抗议也无收煞，尤其安倍的丧礼开销竟然是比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国葬更较济，这也受到质疑。英国官方并无实际公布英国女王伊丽莎白2世国葬实际开的数字，但是根据每日警报的消息指出，这场丧礼的总开销大约伫800万英镑，差不多是13亿的一票。日本政府暗算首相安倍晋三的国葬会开纳税人17亿一票的税金，超过进前案的6倍。有专家指出，实际上开的可能唔难呢，就为暗都无算入去。エリザベスさんのね、国葬をやられましたね、イギリスでね。あれをやった後に日本のね、反対派が多い国葬をやって比べられたら恥ずかしいんじゃないですか。今からでもやめなさいと言いたいです。日本共同社最近一份民调会当看出，讲超过75%的受访者认为讲国葬开销伤悬。每日新闻的调查指出，讲有62%的受访者是反对这场国葬。丧礼敢若一间公司来投票，而且佫是安倍晋三在执政的时阵，引起公费使用争议的看萨库拉活动公司着选，这嘛互外界是骂假。已经有12个城市的地方议会是发表声明，要求要取消国葬。有一寡政治人物嘛以欠大众支持为理由，公开宣布讲未参加国葬，就亲像前内阁大臣自民党的众议员村上誠一郎。やっぱりその国葬っていうことが、今回安倍の銃撃っていうことを受けて決まったわけですけれども、やっぱり安倍政治をやっぱり継続するっていうことを岸田政権としてこう全力で表明して、それを全国民に強制していくっていうようなものとしてやられるっていうことがやっぱ絶対に許せないっていうことが大きいと思います。日本即马当面对几十年来上严重的通货膨胀，都批评者质疑，啥哪要把这笔钱用去帮助较善食的家庭？对安倍国葬不满的情绪，嘛反映伫岸田文雄政府的支持率，即马已经落到伊上台以来上低点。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为了救经济，英国新财政大臣公布450亿英镑的减税方案，佮有1500亿的能源补贴计划，会使讲是1972年以来上大胆的决策。因安尼，英国的国债佮英镑全部拔加稀利率，换美金的汇率也创37年来的上低。英国保守党政府的新财政大臣卡腾23在国会议场那公布新的刺激经济方案，投资人也伫金融市场大走路。英镑对美金的汇价一度大落2.1%来到1.102美金，是1985年以来上低见效。英国公债计效落来，失利率上升，其中2年期公债更加是出现2009年以来一天内底上大波幅。华腾这套甲投资人行甲大走路的计划内容包含450亿英镑的减税方案、1500亿英镑的能源补贴计划，也有新的财政年度要招724亿英镑。达拉斯政府的目标是要带动2位数的经济成长，不过这也是一项严守财政纪律的保守党在施政方针顶面所做重大改变。这讲是1970年以来上大胆行动。From April the 23rd, we will have the
a single higher rate of income tax of 40%. This will simplify the tax system and make Britain more competitive. It will reward enterprise and work. It will incentivize growth. It will benefit the whole economy and the whole country. 估计明年开始，年收入达到100万英镑的人，会使省55000英镑的税金。在野工党甲一寡保守党的议员批评，低估物价危机的情况下，互富野人大减税是错误的代志。大规模借钱也可能互英国将来无法继续行落去。The cap on bankers' bonuses is being scrapped, and so it's actually the wealthiest in society who are going to benefit from these tax cuts, and they are the most resilient actually already in this cost of living crisis. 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家己得家一位40多岁姓陈的船长，伊要参选乡民代表，结果互人检举有办道，请林长阁有标主委食饭。检方证实了后，向家己的地方法院申请羁押禁见这个姓陈的参选人核准。这是全国头一条参选人因为涉嫌选举的乌西互羁押案件。家己地检署表示，有传姓陈的参选人、林长阁有证人等13人，林长以10万块交保。姓陈的参选人因为有串证的可能，所以向家己地方法院申请羁押禁见核准。不过参选人的看守伊是感觉真冤枉，讲只是逐年拢会含朋友食饭，因翁只是顺续宣告讲要参选尔。再来看明年的这个健保总额协商的结果出来啊。经过这个负责者甲医界代表的讨论，落尾是无完全达到共识。健保会表示，上款的版本是查到100多亿，会送去卫福部核定。原来卫福部长试水员伊昨要讲，明年的健保会袂起。经过付费者甲医界代表12点钟的讨论，112年健保总额协商会议的结果，健保会伫23号进行说明，指出两边对总额资源的运用有落差，而部分项目分别有坚持，所以最后决定两岸并陈，送到卫福部核定。付费者的一个方案呢，大概是8324亿元，那医界的代表的方案大概是8437亿元，较今年111年呢，大概都增加200多亿跟300多亿。这个协商两边共识提悬的预算包括齿科门诊将近15亿，中医门诊14亿，佮有视讯看诊、甲弱势偏向照顾，其他较无共识。针对病院方提出健保财务收支长期实行，希望加经费补助到调整支付不足的部分等等的意见，付费方代表是表达无认同。不仅没有具体说明要如何提升医疗服务品质，或者是要新增什么样的一个医疗服务，也将近有1/4的评估资料没有清楚说明执行目标，所以过程中其实主管机关也曾表示有释法的疑虑，建议不予编列。针对健保保费，卫福部长薛瑞元23号伫立法院表示，明年袂起价，对此医界会认为影响的变因真侪，包括健保总额协商最后核定的版本、健保中长期改革计划执行的成果等等，所以敢有要起价，应该要等到最后精算安全准备金，嘛经过公众的讨论了后才来决定。记者综合报道。观光局宣布讲，10月份要开始的国旅团体旅游补助，会针对花莲佮有台东的团体旅游佮添优惠，一团佮加1万块，希望会带予观光的生意恢复做大地动进前的好光景。花莲地区热门的旅馆、饭店甲观光景点，观光客明显减真多。9月8强烈地震，互铁路受到真大的损害，同时互花东地区的交通客条咧，也有当地观光遭遇严重的冲击。地震之后啊，许多的旅客担心害怕，就一直跟我们取消或办理延期，已经降到剩下1、2间左右。旅宿业的房间退了非常的多，接近了7、8成左右。慢慢要复苏了，结果又遇到这个地震，所以真的是在水深火热之中了。为了协助花东地区的观光产业的复苏，观光局宣布10月启动第2阶段又有各路团游的补助，会对花东地区来增加。团体旅游每团是1万块，另有相关补助金额上升到4万块。就每团从这个2万到3万元的一个额度，会增加到4万元。目前我们还是用这个团体旅游的一个补助的一个方式，退了3、4成吧。所以观光局今天宣布这个对他们是雪中送炭。花莲南部地区包含玉里、富里等等地方。
退订率有7%到9%左右，那我们预估可能会有1到2成左右的幅度增加。如果能够针对到地震区域的自由行提供补助，这是最为直接的方法。把游客都争光，当然是来一个及时雨也不错啦。再回馈像之前这样子，回馈在个人身上的话，我觉得可能会更棒。观光旅宿业者陆续表示，补助像是及时雨，不过因为这摆只有增加到团体旅游，大约会使提升1、2成的效益，也期待未来会使提供自由行的补助，将发到为华东的观光产业带来更加大协助。记者综合报道。有一个原底伫科学园区上班的少年人，回来画厝内的工厂，推出一款加图印伫镜顶面的工艺，伊也加这份工艺结合文创，希望会当替传统的产业找到新出路。专心画出多样塑料准备机器，甲图印在顶悬。原本在科学园区上班的周伟恒，别人看伊的工课是真新鲜，不过伊却决定回来故乡，传承过去对职工辈开始做，到即马已经有30多档经验的帮办印刷，而且佫开放予民众亲身体验。稀奇，尤其是自己所做的时候，那种感觉跟外面看的完全不同的感觉。可以自己动手做，体验非常不一样。网版印刷这件事情，我是觉得它可以是一种文创，它不一定是只能在工厂里面做代工的这种方式，所以就开始用这个体验分享的方式，然后让大家来认识就是捐印这个东西。特别的这间老厝，原来是这 AI 工厂，因为时代改变，趴荒一段时间，周伟恒决定在这利用专业展现在地农业风景，制作出有特色的作品。但你一定要做出自己的特色，因为像捐印可能也会有很多人做，那你要怎么样打造出别人看到这个就会联想到你，所以你必须要做一些跟别人不一样的尝试创新。周伟恒目前除了接订单，平常时佫有接团体甲社区大厦课程，伊希望夹到一辈传统技艺，透过创意继续传承落去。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做伙来看明仔气象资料。基隆到新竹是24度到31度。苗栗甲云林是23度到34度。嘉义到屏东是24度到33度。宜兰花莲台东是24度到31度。平湖金门马祖是23度到31度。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甲台语文列做是严重亏欠的语言，有一寡人有危机的意识，决心要甲母语传承落去。小等下7点半，请出咱的网来看，有一阵爸母因伫厝内甲囡仔讲台语，佮组团做伙学台语，打造讲母语的环境。感谢你的收看，看今日的AM新闻，我是朱永晓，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